那蒋万安说高端的万般皆失败，唯有股价涨，这个部分布朗怎么看？我不知道他在讲什么。我不知道他在讲什么。我不知道他在讲什么。他的手本违和了哈，那但是那个数字是错的，好，那实际的价格我不能讲。那昨天王必胜原本不出席记者会，结果下午又临时出现，所以现在指挥中心真的变成陈时中的竞选总部，跟这有什么关系？指挥官任何时间他想要出席记者会都可以。因为他是出来辟谣说，高端没有买贵这一件事情。啊，事实上高端没有买贵。那蒋万安说高端的万般皆失败，唯有股价涨，这个部分布朗怎么看？我不知道他在讲什么。那因为在密会之后，这个高端的价格就公开了，所以指挥中心这边是真的没有跟高端打过电话吗？这个高端跟密会会有什么关系？我真的连不起来。因为我们都觉得这是不是一串剧本？为什么密会完之后，高端的价格就公开了？高端是一家独立的经营的公司，他要做任何决策，不需要指挥中心去同意。